常练习跟自己对话。请帮你自己一个忙，在你开始进行跟自己对话前，先花点时间做冥想，不要被头脑想太多影响。头脑发出的是负能量，要听内心的声音，内在潜意识的声音。常常自我反省，内观自己的内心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功课。我要特别强调整理思绪的重要。你脑中的怀疑、分心和负面的声音，其实都是你心中的垃圾。除非你把垃圾清干净，否则你无法感受到直觉。你反省得越仔细，将来福气和福报就越大。心经里最重要的一个字，空。只有空，你的心里面才能够装进更多事物感受。和自己对话是需要练习的，每天说很多很多的话，对客户、对上司、对情人、对朋友，却很少真真切切的对自己说：辛苦你了，你还好吗？